揭开神秘面纱，健保卡背后的故事，普法6000揭示的真相。健保卡资讯，依据我们的相关法令规定，健保卡所包含的个人资讯为身份证字号、姓名、性别、出生日期、发卡日期、照片及健保卡号等基本资料，以及医疗机构就诊日期、诊断及处方等医疗相关记录。这些资讯均受到严格的保护，仅得于法定范围内，经过授权及合法的程序下被使用。你知道健保卡里除了有以上这些资料外，还包含那些你所不知道的秘密吗？今天就来解密告诉大家。健保卡上也有器官捐赠注记，会显示个人是否愿意捐出自己的器官作为移植用途。具体而言，若个人同意捐赠器官，健保卡上会有一个绿色的 V 字标记，表示已经注记为同意器官捐赠。若个人未表明捐赠意愿，则健保卡上不会有该注记，也不会有任何标示，这些注记都是受到严格的保护，只有在符合相关法令规定及程序的情况下才能被使用。健保卡上的预防接种资料，包括接种的疫苗种类、接种日期、接种单位、疫苗批号等相关资讯。这些资讯记录个人的免疫史，可以帮助医疗人员评估个人对某些疾病的风险，也可以作为疾病监测及防疫策略的重要依据。相关资讯仅能在法定范围内，经过授权及合法的程序下被使用，以确保个人隐私的保护。共享经济，如果政府要求民众领取共享经济成果时，不能以强制读取健保卡资料的方式作为身份认证，否则可能会违反个人隐私权的保障，并且与共享经济成果活动的目的抵触。如果执行机关需要确认民众身份，可以使用其他合法的身份证明方式，如驾照、身份证等双证件来识别民众身份，让民众领取6000元。如果公务员等人员强制读取健保卡资料，以至于民众无法领取政府举办的共享经济成果，民众有权保留提起告诉的权利。根据全民普发现金官网所公告的内容，当财政部向台端搜集个人资料时，依据个人资料保护法第8条第1项的要求，应明确告知台端下列事项：一、公务机关名称；二、搜集之目的；三、个人资料之类别；四、个人资料利用之期间、地区、对象及方式；五、当事人依个资法第3条规定的行使之权利及方式；六、当事人得自由选择提供个人资料时，不提供将对其权益之影响。其中依照个人资料保护法第6条的规定，当事人得自由选择是否提供个人资料，若不提供，则不影响其权益。因此，当财政部搜集台端的个人资料时，应确实遵守个人资料保护法之相关规定，以保障台端的隐私权益。根据《全民共享经济成果普发现金办法》第4条，符合领取资格者可以透过以下3种方式领取现金：一、登记入账，自民国112年3月22日起至10月31日止，符合领取资格者可以至主管机关指定之网站登记，输入国民身份证统一编号或中华民国居留证统一证号、全民健康保险保险凭证、健保卡卡号及其金融机构或中华邮政股份有限公司、邮局支代号及金融账户号码入账。二、实体自动化服务设备 ATM 领现，自民国112年4月10日起至10月31日止，符合领取资格者可以至主管机关指定之金融机构或邮局设置之 ATM， 输入国民身份证统一编号或中华民国居留证统一证号、健保卡卡号领取。三、邮局领现，自民国112年4月17日起至10月31日止，符合领取资格者可以亲自或委托他人备妥相关身份证明文件，到邮局临柜领取。领取时需出示健保卡或国民身份证等身份证明文件，如委托他人领取时，需同时出具受托人具照片之身份证明文件，领取时由受托人签收。如果不希望出示健保卡或刷健保卡，您可以向邮局的工作人员表示您不愿意提供健保卡或刷健保卡。然而请注意，根据《全民共享经济成果普发现金办法》，领取现金需要出示身份证明文件。如果您不提供必要的身份证明文件，您可能无法领取现金。健保法第16条，健保法第16条第3项规定，健保费用应当专款专用，也就是说，这些费用应当只能用于健康保险的相关用途，不能挪作他用。换句话说，健保投保人所缴纳的健保费用，必须用于支付保险对象的健康保险相关的医疗费用、药费、治疗费用等。
而不是用于其他用途，以确保健保资源的专款专用。而健保法第16条第4项规定，健保投保人不得要求医疗院所提供与保险对象接受健康保险医疗服务无关之内容，这是为了避免浪费健保资源，保障健康保险资金的有效运用。例如，健保投保人不能要求医院提供美容、整形、美白、除毛等与健康保险医疗服务无关的内容，这些费用并不是健康保险费用的合理用途。健保费用应当专款专用，并且必须用于支付健康保险相关的医疗费用等用途，不能挪作他用。同时，健保投保人也不应该要求医院提供与健康保险医疗服务无关的内容，以免浪费健保资源。健保法第16条规定的健保费用专款专用原则，同样适用于刷健保卡领取健保相关的医疗费用。换句话说，只有当您使用健保卡支付与您的健康保险相关的医疗费用时，您才可以合法的使用健保资金。因此，在使用健保卡领取医疗费用时，也应当确保这些费用符合健保法的规定，并且是合理的健康保险用途，这样才能符合健保费用专款专用的原则。如果您使用健保卡领取的医疗费用并非用于您的健康保险相关的费用，例如为了领取金融机构的贷款而使用健保卡领取医疗费用，那么这样的行为就是违法的，因为这样的行为并不符合健保法第16条规定的健保费用专款专用原则。这些资金应当只用于您的健康保险相关的医疗费用，不能用于其他目的。违反健保法的规定可能会面临相应的罚款或其他法律后果，因此在使用健保卡领取医疗费用时，应当确保符合健保法的相关规定。宪法第22条，根据您所引述的大法官解释第603号解释文，隐私权系基于人性尊严与个人主体性之维护及人格发展之完整，而受宪法第22条所保障。换言之，保障个人隐私权系宪法之重要精神价值，应受予尊重与保护。若您已明确表示愿意展示健保卡以验证身份，他人即可依据其所拥有的合法权限进行验证。然而，若他人无权刷取您的晶片资料，即属于违法行为，可能构成对您隐私权的侵害，因此建议您将此事检举相关单位，以维护您的隐私权。宪法第111条，宪法第111条规定，中华民国为民主法治之国家，国家尊重并保障人民基本权利，这是宪法中重要的条文之一，强调中华民国是一个民主法治国家，保障人民的基本权利。此条文也反映出宪法最基本的精神价值，即以人民为本，尊重人权、民主和法治。宪法第111条保障的是人民的知情权、言论自由和新闻自由。换句话说，这条宪法确保人民可以自由地表达自己的意见，接收和发布资讯，以及参与公共讨论和决策过程，这些都是民主社会不可或缺的基本权利。宪法第111条保障人民有公正受审的权利，就像小孩子犯错了要被爸妈罚，也要让小孩子有机会说出自己的话，让爸妈公正地听取小孩的解释，再来决定要不要罚小孩，这样才是公平公正的处理方式。宪法的保障让人民在接受司法审判时有公正受审的权利。个资法第39条、第42条以及民法第522条，若邮局人员坚持要刷健保卡，可以用法律跟邮局工作人员讲个人资料保护法第39条、第42条以及民法第522条等相关法律。依照个人资料保护法第39条规定，当事人有权请求查询、阅览、制给复制本或要求补充更正、删除或停止处理其个人资料。如果您认为工作人员要求您出示健保卡不符合个人资料保护法的规定，您可以以此为由拒绝出示。此外，根据民法第522条规定，任何人不得以违法之方法为对他人不法之利益。如果您认为工作人员的要求违法或不当，您可以指出其违反相关法律规定，以拒绝其要求。个人资料保护法第39条规定，个人资料应当得到保护，不得擅自揭露、窃取、毁损或擅自改变。揭露、窃取、毁损或擅自改变他人个人资料者，应承担侵权责任。根据个人资料保护法第42条的规定，机关、学校、企业、团体等搜集、处理、利用个人资料之机关、机构或人员，应确保个人资料之正确性、完整性、及时性及机密性，
并采取适当之技术及组织措施保障其安全性，以避免外泄、遗失、窃取或滥用等情事发生。此外，根据民法第522条的规定，因违反他人权利造成损害者，应负赔偿责任。换言之，倘若邮局工作人员在要求出示健保卡及身份证等个人资料时，未经事先告知领取现金所需之个人资料，或是要求超过必要范围，而造成申请人因此受到损害，则该工作人员应承担赔偿责任。总结而言，个人资料保护法第39条、第42条等相关法律规定，保障个人资料的机密性和安全性，避免因滥用或外泄而造成的损失。而民法第522条则明确规定，对于因违反他人权利而造成损害的行为，需承担相关的赔偿责任。国赔法或依民法第186条第1项，如果公务员在处理个人资料时故意造成侵权行为，符合国家赔偿法的要件，那么被害人可以依国家赔偿法向国家求偿，或依民法第186条第1项向公务员求偿。如果选择向国家求偿，则适用国家赔偿法及民法相关规定；如果选择向公务员求偿，则适用民法规定。倘若一旦适用国家赔偿法，其第5条就规定，国家损害赔偿除依国家赔偿法规定外，适用民法规定，以民法为国家赔偿法的补充法。所以民法相关规定，例如共同侵权行为第185条，侵害生命权的损害赔偿第192条，侵害身体或健康的损害赔偿第193条，侵害生命权的慰抚金第194条，侵害身体、健康、名誉或自由的慰抚金第195条，对物毁损的损害赔偿第196条及过失相抵第217条等，在国家赔偿事件上都可以适用。根据个人资料保护法第39条，个人资料主控者或处理者应采取适当之技术及组织措施，保障个人资料之安全，避免遭到未经授权之存取、篡改、泄露或毁损。此外，根据个人资料保护法第42条，个人资料主控者或处理者因故意或过失造成他人损害者，应负损害赔偿责任。另外，民法第522条规定，行为人因故意或过失而造成他人损害，应负赔偿之责任。如果个人资料外流对被害人造成损害，则相关的民法规定可能会适用。申请保密书可以作为一种措施，以保护个人资料不被外流。如果保密书被违反，造成被害人损害，则依据上述相关法律规定，侵权行为人应负相关的损害赔偿责任，并不能脱产赔偿责任。国赔法第2条，国赔法第2条规定了公务员因故意或过失不法侵害人民自由或权利，或怠于执行职务致人民自由或权利遭受损害，导致国家需负损害赔偿责任的情况，若公务员有故意或重大过失，赔偿义务机关对之有求偿权。简单来说，公务员在执行职务时，如果因故意或过失不法侵害人民的自由或权利，或怠于职守致人民自由或权利受损，国家就需要负起赔偿责任。保密书申请、健保卡加密申办地点、健保署、健保局若民众不愿意让他人知道医疗记录，可设定密码。在健保卡的晶片上有3个区域，包括一般公开资料区、医疗区与公共卫生区。如果设了密码后2个区域就锁上了。保密申请书是一种书面文件，向健保署局提出申请，要求保护个人健康保险资料的隐私和机密性。以下是具体的申办步骤：到健保署局承保业务窗口申请保险对象特定保险人保密申请书表格，填写保密申请书，并在申请书上注明仅限本人调阅。拒绝健保署将搜集到的本人健康保险资料释出给第三者，绝不同意公务机关或学术研究机构或 APP 应用程式未经同意利用。将填好的保密申请书交回承保业务窗口，并领取服务号码牌，等待叫号。等待叫号后，将服务号码牌交给窗口工作人员，并告知需要申请保密设定。工作人员会协助申请人在健保卡上设定密码，使得医疗区与公共卫生区的资料得以锁上，只有申请人自己可以解锁。需要注意的是，保密申请书只能限制健保署局将搜集到的本人健康保险资料释出给第三者，而无法防止其他情况下的资料外泄。此外，申请保密设定的过程中，
可能需要出示健保卡和身份证明文件，以证明申请人的身份。这是南区业务组的保险对象特定保密对象申请书，听说只要填写999年12月31日就代表永久有效，但我不确定，想去签的人可以问问。申请表中公家表单的选项不符个人需求，应可空白处自行加注，如个人保密要求，就是别被制式的格式给套路规限。个资法第11条第3项，个资法第11条第3项规定，个人资料搜集之特定目的消失或期限届满时，得向本部请求删除、停止处理或利用台端之个人资料。唯依该项但书规定，本部因执行业务所必须获经台端书面同意者，不在此限。这段话的解释如下：依据个资法第11条第3项，当个人资料搜集之特定目的消失或期限届满时，得向个资负责机关请求删除、停止处理或利用个人资料。但书规定，本部因执行业务所必须获经台端书面同意者，不在此限。换句话说，只有在特定目的消失或期限届满的情况下，才能请求删除个人资料。此外，如果个人资料负责机关因执行业务需要而必须保留资料，或是经过台端书面同意，则不在此限。因此，如果您同意提供个人资料给相关机关，且其保留您的个人资料是因为执行其业务需要，那么就无法要求该机关删除您的个人资料。关于领钱给出去的个资，如果是因为个资负责机关的业务需要，例如财政部发放救助金，需要收集相关个人资料进行核对，那么您同意提供个人资料给财政部是必须的。但如果是第三方应用程式或其他机构收集您的个人资料，就需要仔细评估相关协议或隐私权政策，确保您的个人资料不会被滥用或外泄。所以不要被政府的只字片语给骗了。感谢大家收看这个影片，我是南千水。喜欢做各种知识或新奇有趣的人事物介绍，如果你喜欢这个内容，请记得点赞和订阅我的频道。同时有觉得我制作这类型的影片很辛苦的话，请留言辛苦了让我知道，这样会让我更有动力继续创作出更多有趣的影片。让我们一起成长和进步，感谢你的支持。